每晚八点，聆听读者。大家好，我是主播苏阳，欢迎收听读者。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文章来自作者板笔青青。聪明的父母不炫富也不哭穷。关注读者微信公众号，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几日前去一家西餐厅吃饭，邻桌坐着两对夫妻，分别带着个七八岁的孩子，看样子像是两个家庭在聚餐。其中有一个女人浑身珠光宝气，衣装亮丽，名牌包露着耀眼的 logo。 她边吃边滔滔不绝，像坐在对面的一家三口讲述着刚刚结束的欧洲之行如何收获颇丰，买了多少奢侈品，尝了多少美食，那模样堪称神采飞扬，意气风发。他身边的男人亦颇为得意，假意嫌他没见过世面，自己却财大气粗地说，全世界的地方随你去，反正咱们家有的是钱。这时一直夹在他们中间不肯好好吃饭的小男孩突然兴奋起来，用小叉子将盘子里的水果一顿乱插，尖利的小嗓门不停地高喊着，咱们家有的是钱。而坐在他们对面的那一对夫妻始终没有机会插嘴，只是偶尔神色怪异地随声附和。直到他们得意地说完，对面的女人才忍不住酸溜溜地说了一句，真羡慕你们，不像我们家简直要活不起了。对面的男人听闻此言，神色愈加尴尬，马上急赤白脸地争辩讽刺。眼看着两人的脸色越来越难看，马上就要迎来一场争吵，炫富的夫妻赶紧出言劝解。可是这顿饭的气氛仍是被破坏了。最令人揪心的是，在吵架的夫妻之间还坐着一个年幼的小姑娘，她低眉顺眼，神情落寞，怯怯地望着大人，一句话都没有说，只是默默地吃着面前的鸡米花。我们家有的是钱，这句话大概很多人都不陌生，因为在我们周围总会存在几个财大气粗之人。我第一次听到这句话是在16岁，那时我在县城最好的寄宿高中读高一，当时班上有一位女孩，在整个年级都很有名气，因为开学时她那个做煤矿生意的爸爸是带着金链子开着豪车将她送到学校的，高调阔绰之态令人瞩目，连门卫师傅都对他们格外热情。很快的，他便结识了一帮同伴，因为他有足够的钱，若是与他交好，便可以免费蹭饭，可以得到昂贵的礼物。可是他也很跋扈，经常欺负女同学。有一次他向我同桌借作业，同桌没有借，他便气急败坏地破口大骂，侮辱的言辞不堪入耳，简直令人不敢相信那些话是从一个16岁的女孩嘴里说出来的。我气不过，替我同桌分辨了几句，谁料她居然想用文具盒砸我们的脑袋，还大嚷大叫道，我要找黑社会杀了你们，我爸说了，我们家有的是钱。那时年龄小，又是第一次离开父母寄宿于学校，因此我们都很害怕，只能求助于老师。可还没等老师调查，学校就把他开除了，因为他喜欢上高三的一位学长，找人把情敌打成了重伤。据说他离校那天，全家出动了几辆豪车，兴师动众地将他接走，大有向学校示威的意味。如今细细想来，其实那是一起典型的校园暴力事件，主角是一个16岁的处于青春叛逆期的女孩，但究其原因，罪魁祸首非她的父母莫属。因为16岁的孩子看似应该懂事，但实则三观尚未成熟，一言一行举手投足间都是父母的影子。想必她的家人平日里便以有钱人而洋洋自居，四处炫富招摇，崇尚金钱万能，因此她从小便在内心深深刻下了有恃无恐的烙印，所以才跋扈嚣张，任性妄为，甚至做出伤害同学的事情来。
富裕的家庭在物质方面有着天然的优势，但有些父母却将此种优势变成孩子一生的悲剧。后来听说，我的那位同学被学校开除后没有继续读书，而是在父亲的煤矿公司混日子，但煤矿生意前几年走了下坡路，他的生活和婚姻都不是很如意。人之初都是白纸一张，孩子是父母的复印件。西餐厅里，父母随口一句咱们家里有的是钱，小孩子便会萌生骄纵跋扈之态，糊涂的父母以为那是童言无忌，可明眼人却会不自觉地皱起眉来。可你当真觉得只有炫富的父母才有错吗？在我看来，哭穷的父母更是孩子的一颗毒药。与炫富的夫妻相比，西餐厅里哭穷的女人浑身散发着颓败气息，满脸写着对生活的怨气和对丈夫的嫌弃。她不知道自己随口说出的话语飘进孩子的耳朵，是这个世界最冰冷的绝望。从他们的衣着来看，半点没有活不起的样子。也许他们并不富有，也许他们有自己的苦衷，可是在孩子面前有意无意地表现着自己的穷困、窘迫、不满、揶揄，最终受伤害最深的只能是孩子。一个喜欢炫富的家庭最容易培养出一个任性跋扈的孩子，而经常哭穷的父母往往会将子女打造成敏感自卑的模样。热播剧《欢乐颂》里樊胜美的妈妈便是典型爱哭穷的人，她习惯于对所有的亲戚朋友哭穷，习惯于到处占小便宜和抱怨，所以成年后的樊胜美虽天生美貌，性格却自卑敏感，内心毫无底气，毫无安全感。更可悲的是，待她到了大城市有能力挣钱养家之后，她的妈妈将哭穷的矛头指向了她，不停地哭诉活不下去了，无止境地索取，最终将她压榨成城市里最卑微最无奈的一名剩女。生活里爱炫富的父母比比皆是，爱哭穷的父母更是层出不穷。和别人聊天，他们会说，我要穷死了，你们都比我强。孩子要读书，他们会说，读书干什么，饭都要吃不上了。和伴侣吵架，他们会说，跟你在一起以后都不会有好日子。其实哪里就那么严重了呢？只不过是父母有自己的心思罢了。可是如此尽心尽力的哭穷表演，又能得到什么呢？生活不会天降馅饼，可孩子的性格却被硬生生扭曲了，幸福生活被截断了，原本美好的未来也被附上一层灰蒙蒙的阴影。富贵之家，常怀谨慎之心才是正道，贫寒之家，更需不卑不亢，心怀光明。古人常说穷不扎根，富不传万代，只有积善之家才会有余庆。我觉得刘烨的太太安娜对孩子的教育就堪称是典范，她从不会令孩子心存我们是有钱人的概念，也从不教他们认识名牌。在参加爸爸去哪儿时，孩子们穿的都是朴素的老布鞋，言行也格外低调。虽然大多数人都出身于普通家庭，鲜少有炫耀的资本，但至少我们可以保证不哭穷，因为良好的家风对待金钱的态度便是不偏不倚，不卑不亢。父母之爱子，则为之计深远。为人父母除了责任，更需智慧。而真正聪明的父母，从不会炫富，更不会哭穷。